欢迎收看29岁女生北漂租房养两毛，上班前1小时 vlog。早上好，宝子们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看这个小胖子一直守着我，好乖好乖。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擦毛砂。今天小盆少，大盆多。椅子放起来方便一会洗地。都吃完了，真棒！要不是老二太胖了，我都想要给他们饮食加量了。每天早上起来看，吃完了又怕饿到他们，给吃多了又怕太胖对身体不好。当妈的真的太难了。干净的水给上，放回老位置，准备放猫粮。放之前把碗擦干。每天早上称70K 的猫粮。他俩在门口等饭，太可爱了。小可爱们开始要饭，真怪知道亲亲姨姨们，吃吧吃吧，可爱宝。小猫咪真幸福，我都很羡慕它们。绑上大款就不一样，哈哈哈！有人管吃管住，还不用上班班，提供情绪价值就好了呢。看着小可爱，难得玩手机了。这毛太好揉了，一扭头，神经奶牛毛撅着屁股开始表演节目。你很厉害，妈妈毛毛。这个黑背配色真的有点蛇发的。我们家老大算乖的了，但也是会时不时抽风，特别的搞笑。以前家里面养过哈士奇，那个时候不懂啥就感觉好看。结果是他溜我，拖着弱小的我在雪地狂奔，又开始抽了，笑死我了。好，我说怎么突然跑过抽，原来是把椅子踹倒了，神经奶牛毛。现在已经淡定了很多，要我以前早就开始跳脚了，现在是心无波澜地收拾残局，这都不是事。施乐福大帝，准备吃早饭，结果发现地毯上都是毛毛，直接开错。这个玩意老好用了，看着毛条，周围干净了，舒舒服服吃早饭。观众先吃，吃完就收。最近很喜欢躺在这里呀，快速地化个妆出门。这是另一个颜色的唇泥，之前的那个断了哦。出门搬砖，我伸手，他就准备好背毛毛。天是猫咪，奶多牛少。老二看着也是昏昏欲睡，我走了，他俩能睡一上午。